Hello， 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艾薇老师，我们又见面了。这几天呢，小朋友在家里有没有好好吃饭、好好睡觉呢？如果有，那真是太棒了。我们准备上课了。上课之前呢，还是要向小朋友们问好的。Nick 你好 ，Oliver 你好 ，Park 你好。Mattel 你好 ，Lani 你好 ，Clara 你好 ，Yoyo 你好 ，Sada 你好 ，Griffin 你好 ，Vivian 你好。好了，今天老师呢给大家带来了几个图形，大家都看到了。好，我们先来数一下，我们一共有几个图形？1、2、3、4。有几个啊？4个，没错，我们有4个图形。都是怎样的图形呢？先来看这个圆形，红色的圆形，一根线组成的圆圆的圆形。我们还有呢，三角形，1、2、3，三角形，绿色的三角形。我们还有正方形，1、2、3、4，由4根线组成的蓝色的正方形。我们还有橘色的心形，心形，一根线组成的心形。好了，这几个图形，今天要做什么呢？他们说他们要坐飞机去旅游。但是他们不知道怎样登飞机，一会儿飞机来了，小朋友就帮他们登飞机，好吗？我们现在在等飞机，飞机飞过来的时候，我们要帮他们哦。飞机来了！飞机准备降落啊，看着啦！好了，飞机在这里停靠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圆形。这个圆形先来登飞机，小朋友们看好了，那你看看这是什么形啊？圆形，没错。Nick 你也来看看，帮忙找找看，圆形在那里登飞机，有没有看到圆形？这里可以吗？不可以，这是正方形。Nick 你看，这里有圆形吗？这个是心形，不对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走到飞机的另外一面试试看。那你看好啦，这里有圆形吗？这个吗？不是，这个吗？是了，这个是圆形。那可看啦，圆形，我们试试看，看看能不能进去。可以了，圆形登机成功了。圆形说：“谢谢 Nick， 谢谢拉尼，他成功登飞机了。”下一个，我们这个是什么形 ？Oliver， 帮忙看看这什么形？心形。帕克看一下这是什么形啊？心形，心形要登飞机了。这里是什么形啊？帕克知道吗？这里是三角形，它是心形，不对，进不去。这个呢，Oliver看看，这是圆形哦，它是心形也进不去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只好要到飞机的另外一面去看看了。另外一面。它可看啦，这什么形？1、2、3、4，正方形。这里心形，这个是心形。Oliver 看一下心形，我们试试看咯。当当，好，心形也成功登机了。心形说：“谢谢 Park， 谢谢 Oliver， 帮他成功登机了。”下一个我们是什么形啊？Mattel看看这是什么形？正方形，是啊，Mattel知道吗？这正方形。Griffin看一下，这里有正方形吗？这是什么形？心形。Mattel、Griffin， 你们看看，这是正方形，这个也是正方形，我们试试看咯。试一下。好，正方形也登机成功了。正方形说：“谢谢 Mattel， 谢谢 Griffin。”接着我们这是什么？沙的，这是什么形？
帮忙看一下，这是三角形。Vivian 找一下，这里有三角形吗？这是正方形，这是心形，没有哎。悠悠，你帮忙看一下，有吗？没有三角形，我们要怎么办呢？好，我们只能绕到飞机的另外一面去试试看。克莱拉，这是什么形？圆形。这是三角形。克莱拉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是什么形啊？这个是三角形。好了，我们找到三角形，试试看。悠悠看着啦，试试看。好，啊，三角形登机也成功了。他说谢谢小朋友们帮他登机成功。好了，然后飞机准备起飞去旅游了。飞机飞走了，然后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我们来唱一首歌，听一首歌，跟着跳舞，跟着唱，造飞机。然后我们也可以想象着我们在天空上飞高高，飞高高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准备来听歌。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。蹲下去，蹲下去，我就飞进去。蹲下去，蹲下去，陪着飞机。王子啊王子，飞机真快进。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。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。蹲下去，蹲下去，我就飞进去。蹲下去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。王子哦王子，飞机在飞起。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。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。蹲下去，蹲下去，我就飞进去。蹲下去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。王子啊王子，飞机在飞起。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听完了歌，今天也学了图形。今天的课我们在这里结束了，小朋友们再见 ，Nick 再见 ，Lani 再见 ，Oliver 再见 ，Parker 再见 ，Mattel 再见 ，Griffin 再见 ，Sada 再见 ，Vivian 再见。悠悠再见 ，Clara 再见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